好的，主播看到远景正在马路上追捕嫌犯，但是这一位男子呢，他是左闪右躲，还一度钻进巷子里，结果巷弄似乎是太窄了，嫌犯要小心翼翼骑车，远景就在后头紧抓着机车不放，没想到换到另一个角度，前方有路人要经过，一听到警方要抓人，立刻帮忙围堵。别招上，别招上。围捕画面曝光，又搞笑又紧张，真的是让大家直呼贼心该败。原来是在屏东潮州，有一名诚信窃贼日前遭潮州警分局拦截围捕时，骑着机车在市区巷道内疯狂逃窜，而且他自以为熟悉路况，不断绕行巷道，结果他把机车驶入了一处非常狭窄的摸乳巷，正好遇上对象有一辆机车也是要经过，当场是堵住动弹不得。警方查出这名诚信窃贼涉及多起窃盗案件，尤其都是集中在屏东高雄的庙宇呢，来偷窃财物，警方早已展开查缉。这一回嫌犯呢还故意骑机车要钻进巷弄里，没想到是死路一条，最后也被警方查缉到案。以上来自屏东消息，赵环鹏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